廖春耀于2016年拿下金钟行脚节目主持人奖，后来更凭借精湛演技成功问鼎金钟视帝。今年他更惊喜宣布，因去交往11年的女友堪称事业爱情两得意，收获大批网友祝福。日前适逢中秋节，廖春耀透过社群平台晒出了9年前的旧照，祝福粉丝们中秋节快乐。从照片中可以看见他头上顶着柚子皮，对着镜头露出灿烂笑容，模样看起来相当青涩。而在另一张照片中，他则和妻子脸贴脸，笑得十分开心。难得晒恩爱的贴文随即引起网友们的热议，不少粉丝纷纷涌入留言区，笑称夫妻俩好可爱，大家都被闪瞎了。有人大赞姚春耀的脸，过了近十年都没变，看起来是很年轻，真的很厉害呀。